IT 全播报，新技酷炫早知道。最近高通骁龙技术峰会上，高通发布了三款移动平台，其中旗舰平台骁龙865并没有采用最新的七纳米加工艺，依旧是用的台积电七纳米工艺。一般来说，我们都是默认旗舰平台搭载的技术是最新的、最具代表性的或者最有价值的。那这次骁龙865没有采用最新的七纳米加工艺，又是出于什么考量呢？首先，那是当然要保证出货量充足。骁龙865与765系列的计划出货量非常大，而765系列采用的是三星的八纳米工艺，确保供货的充足性和多样性。就以往的情况看来，765系列的出货量会更大。采用三星作为供货商的好处就是成本更低，而且就技术考量，台积电和三星在功耗性能方面的表现相差无几。高通会同时采用两家供应商也不出奇了。第二个理由就是工艺本身的问题。高通解释到， EUV 制造工艺虽然能节省晶圆生产时间，但是并不会为用户体验带来多少影响。高通呢就认为，对消费者而言不需要整那么多花里胡哨的，更重要的是功耗性能面积大小的关键指标。目前生产商正处于 EUV 的过渡期间，我们也确认未来会成为 EUV 的天下。但就目前而言，一代七纳米生产工艺是更好的选择。现在只有华为麒麟9905G 采用了台积电的七纳米加工艺。高通还强调和台积电一直保持了良好的合作，坚持采用其最先进能够大规模量产的制程工艺，并没有透露什么时候会用五纳米工艺，只是说高通不会永远都用七纳米。